我搁掠准讲你咧维护吴佳云，原来你是要家己动手。我无法度伤害一个不顾的人。恁太太吼生气啊，我这边病房都无看到伊啊。哪有可能这拄好啊？你是毋是故意要阮换？这是蔡云如的鱼狗。你设计大房，我就设计。这一定跟蔡英有关的。你一走，两房就小姐，顶家就来了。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好啊声。咱一人一间，你先好好休困啊！明仔透早我会互你一个模拟考。小心！小心！你是安怎呀？小心！你敢来阮兜做贼人，你才咸在落你！你惊大对讲嘛？啊，你到底是安怎哈？哪有吴佳云有机会逃走出去？咱将吴佳云吼带离开病院，啊，互恁查某囝找无人。啊，到时阵吴佳云若有啥物三长两短，啊，就可能会无地带啊。你要干嘛？你死后就跟你们做。我若对伫咧遮，你若有啥物需要，才甲我讲。口交法规！阿妈。这是蔡云如的鱼狗。这鱼缸吼，是我伫咧病房捡到的啦。啊，阮病院的人无可能带遐尔贵重物件，啊，恁太太无去，有可能是。我会经一个较舒适的方式，互你轻轻松松的走。为着要感谢咱做同事的时阵，你安尼照顾我。你一走，两房就小姐，顶家就来了。